当巨大的眼珠果实升上天空时，整座城的人都会全身化为钢铁而死。普通高中生杰的女友被不明人士杀害，他的竹马真广也在1个月前突然失踪。为了给妹妹报仇，真广和被困荒岛的最强魔法师联手。然而刚寻找到关于凶手的线索，真广就遇上了大反派左门手下魔法使夏村的袭击。和真广这种只能借助魔具力量的人不同，夏村是真正的魔法使，在对战中真广完全不是他的对手。消耗到一只魔具戒指后，真广思考着要怎么办时，一只手突然递给他一个士力架，没想到原本逃走的吉野又折返了回来，还因为碰到背包暴露两人隐藏的位置，真广急忙拽着吉野跑路，在夏村过来的瞬间利用魔具高速移动到了对面天台。叶枫劝真广撤退，现在的他根本就不是夏村的对手，但真广根本不听，如果面对这种程度的敌人他都要后退，还怎么杀了爱花的凶手？离杀死妹妹的凶手越接近，他的内心就变得越急躁。吉野也觉得叶枫说的有道理，仅凭他们的防御和高速移动根本赢不了夏村。真广拿起戒指说，其实还有另一种用法。随着治愈魔法的发动，滴在鞋子上的血逐渐消失，真广额头的伤口被治愈一新。真广掰断一根钢筋，准备回去硬刚，把玩偶丢给吉野，让叶枫给他讲魔法的要领，现在在3分钟之内掌握。见停车场内电光火石，吉野担心真广应付不来夏村的攻击魔法，叶枫让他放心，所部的魔法中并不存在所谓的攻击魔法，他们的魔法是对世间常理进行守护、修补、治愈、复原的一种力量，并不能直接破坏物体和常理。夏村在将那尖锐部分覆盖防御力场，然后用高速魔法进行打击，只是间接导致了破坏的结果，并不是魔法本身具有破坏力，就和穿着盔甲全力击打一个道理。如果大家都穿着盔甲施展单纯的防御魔法，记得什么时候才能决出胜负啊？单纯碰撞在一起确实不能对彼此造成伤害，但是一次魔法防御的持续时间和承受负荷是有上限的，一旦承受能力超过上限，防御就会被打破。如在这个状态下受到对方带有防御力场的攻击，肉体是绝对承受不了的。真广很快用魔力耗尽，碎了又一枚戒指。见势不妙的吉野立刻跑下楼赶去支援。索布一族的魔法在于借助起始之术的力量，起始之术是一个被索布一族奉为神明、立于世界之始、司掌一切常理的伟大之术。索布一族通过供奉起始之术获得守护常理的力量，索布之人用声音请求起始之术借给力量发动魔法，作为借予力量的回报，必须向起始之术献上贡品。起始之术想要得到的是文明的产物，用人类知识所制造出来的道具、机械、构造物，通过直接触碰的方式发动，而作为交换的证明，献上的贡品将化为尘土。真广亲眼见证了夏村在献祭了一整辆车子后力量突然暴涨，防御力场将周围的一切全部掀飞。制造理论越新进，所获得的力量就越强大。叶枫之所以施展不出像样的魔法，是因为没有文明的无人岛根本没有拿得出手的贡品。真广遭到车辆爆炸波及倒地，而就在夏村以为他已失去反抗能力之时，真广突然暴起，对着他狠狠一个头锤。他现在明白，只要仗着防御力场，就算肉身也能造成伤害。真广完全不顾反伤，对着夏村拳打脚踢，这个期仍旧不是夏村的对手。夏村作为魔法师的资质并不高，但战斗能力却是全族顶尖的，而且这次到处都是贡品，他可以无限制的使用魔法。吉野跑回停车场，这里一片狼藉，真广和夏村都不见了。真广一路被夏村打出了大楼，只能一身狼狈地躲进路边的店里避难。恍惚之间记忆起之前发烧卧病在床，爱花悉心照顾着的样子，他怎么可能在这里就死了呢？真广从身边变成铁人的警察怀里掏出枪，然而他扔下手机冲出去，吉野就打来电话。四处找不到人的吉野注意到头顶掠过的武装直升机，刚离开镇上的山本收到消息，说这次黑铁兵的受灾范围太大，政府已经下令要将连接城镇的隧道和铁桥全部破坏，用轰炸来封锁城镇。吉野突然想起了什么，问叶枫索布一族的魔法能不能让死者复活。叶枫说过，索布的魔法是为了维护世间常理而存在的，而将已死之人从墓地唤醒，明显是不符合常理的。吉野听着这里也没再说什么。叶枫有些看不透吉野这个人，总觉得他心里似乎怀揣着什么。夏村一路追着真广跑进隧道，面对真广的掏枪负隅顽抗，丝毫不放在心上。没想到真广居然把他引到汽油泄漏的汽车边，一枪击中地面，引爆汽油。吉野在路上发现了真广的手机，上面沾着真广的血迹。吉野灵机一动，想到了一个好办法，汽油爆炸将整片隧道炸成火海，真广自损800。想着这孙子的爆炸中间怎么说都该死了吧，结果就见人家透过防御力场毫发无伤地走了出来。夏村表示自己不会加害真广，他也没必要赌上性命吧。真广吐出一口血，突然发现地上的血消失了，身上的伤口也在愈合。吉野从火中冲出，对着夏村的背后就是一记闷棍，拽着真广扭头就跑。他发动治愈魔法，甚至血迹找到了真广，说待会儿出了隧道后马上背和他一起冲进森林。夏村完全没将他们当回事儿，两个人跑出隧道的瞬间，手持长枪朝他们砸去。吉野立刻拉住真广，瞬移离开。下一秒，武装直升机的炮弹正好落了下来，将隧道口连的夏村一起炸毁。
吉野观察了武装直升机的攻击顺序，推断出这个隧道应该是最后一个轰炸目标，所以才带着真广一起冒险。利用治愈魔法反向找人，预测直升机的攻击时机，就连叶枫都不得不承认吉野的聪明。被导弹轰炸了一顿的下村没受杀伤，和佐门汇报自己任务失败，佐门没太在意。如果叶枫铁了心要妨碍他们，今后一定会再见的。之后，真广和吉野坐上了离开小镇的列车。真广告诉吉野，杀害爱花的凶手真是所不一族之人，这到底是巧合还是某种因果使然？两人一度来到一处偏远小镇，从一处神社中找到了被叶枫藏起来的模具。天上下起了雨，吉野从怀里掏伞的时候，突然发现洋雨蝶飞扬，一旦有蝴蝶出现，就意味着果实即将蹦出地面。将有一对老夫妇路过，吉野就想跑过去保护他们，而黑铁兵的真相被政府隐瞒，两人都以为吉野在胡闹，没当回事儿。地面开始摇晃，远处的山顶整个塌陷，绝望之树的果实缓缓升起。看着一旁惊慌失措的两个孩子，吉野冲上去想将模具扔给他们，可惜还是晚了一步。两个孩子相拥着化为钢铁，吉野沉默着将伞给他们撑上。两人顺便找了一家民居打扰。真广大大咧咧地跑进浴室脱衣服洗澡，吉野就进了厨房做晚饭。叶枫和吉野闲聊，他们真广什么时候开始打交道的？两个人的性格南辕北辙，正常情况下这绝对不会成为朋友的。小学的时候他们是同学，真广头脑很好，运动神经发达，但总是装出一副瞧不起人的样子。他的爸爸是当地的名人，真广从小就是个和大家完全不同的小少爷，学校还把真广得罪权贵，其他学生也耳濡目染地对他敬而远之，让他成为了被孤立的存在。小学3年级的时候，劫匪骑着摩托车在警察的追捕下失控撞上了独自放学回家的真广，犯人受了重伤陷入昏迷，万幸真广只是骨折住院。出于校园关怀，班主任要找一个学生代表一起探病，当天值日生的吉野就成了这个倒霉鬼。到了医院后，真广借口要喝果汁支走了老师，说件事要拜托吉野，他希望吉野能帮忙调查这场事故的真相，因为那个摩托车劫匪分明是故意来杀他的。他从那个人身上感受到了杀气，抢劫也只是为了掩盖杀死他的真正理由，但真广没有证据，不能让大人信服。吉野吐槽真广是因为没有朋友才来找他的，被恼羞成怒的真广逮住一顿喷。他这种存在感稀薄的人不也是一样没朋友吗？老师买了果汁回来，真广逮住吉野一副哥俩好的样子，说吉野和他成为了朋友，于是吉野就被迫和真广绑在了一起。吉野很聪明，可以说是柯南转世，真广让他找线索，结果短短几天时间，他连真凶是谁都一并扒了出来。其实事情很简单，接送真广上下学的司机被真广的爸爸开除后怀恨在心，于是委托数人劫匪在真广放学的必经之路上埋伏暗杀。之后真广将这事告诉了爸爸，警察顺利抓住了准备远走高飞的犯人。其实当时的吉野只想赶紧从真广那里脱身，才调查得如此积极。结果没想到老师看他跟真广相处得如此要好，就把他任命为真广的负责人，因为只要有他陪着，真广就能安分一点。所以直到中学，他们都在一个班一个组。与其说真广被讨厌，倒不如说大家都很憧憬他，聪明又敢作敢为，大家都想和他交朋友。但是真广太难以接近了，即使是小孩子，直到随便接近他，也反而受到伤害。迄今为止，也只有吉野能一直陪在真广身边。真广洗完澡出来后，两个人一起吃饭睡觉。吉野想起爱花想说点什么，但真广已经呼呼大睡了过去。第二天清晨，真广跑去送到贩卖机买水，叶枫又问了真广一遍，他和吉野是怎么认识的。原来这事还有后续。后来为了报复真广，吉野故意写了一篇作文全班朗读，说真广被车撞是因为想去救一只小狗，还委托他去找小狗的主人。从此班里看真广的眼神都带着一丝诡异的温柔，让真广觉得有点恶心。从此也看清了吉野天使外表下也隐藏着恶魔般的性格。叶枫听得露出姨母笑，如果真广和吉野没有相遇，现在又会变成什么样子呢？真广坦言，如果没有吉野，他不会走到现在这一步。他将没喝完的饮料放在两个小孩面前，因为吉野他也开始变得温柔了。